各位朋友，我是杨医师，今天想跟您聊聊家里厨房那罐金黄色的东西。很多人看到我都说，我看起来比实际年龄年轻，不是靠什么昂贵的药物，也不是什么高级保健品，就是您家厨房里那罐不起眼的蜂蜜。在我这些年的行医生涯中，我见过太多这样的奇迹。成千上万的老年患者只是改变了一个小习惯，就找回了安稳的睡眠，胃不再疼痛难忍，心血管也稳定了下来。只要坚持21天，您就会感受到明显的变化。但在告诉您这个秘密之前，让我先问您一个问题：您的身体是不是正在发出这些求救信号？晚上早早睡下，早上起来还是累，就像手机充不满电一样，肚子胀不舒服，吃一点就撑得慌，像有块石头压在胃里。天气一转凉，别人还好端端的，您就开始干咳流鼻涕。如果这3个症状您有任何一个，那今天的影片一定要看完，因为解决的办法不在昂贵的药房里，就在您最熟悉的厨房当中。古人称它为甘露，现代科学叫它黄金食品，就是蜂蜜。听到这里，很多人会想，杨医师啊，蜂蜜不就是糖吗？吃了只会胖。还有第2个让人头痛的问题，市面上真假蜂蜜鱼龙混杂，怎么知道买到的是真货？我完全理解这些疑虑，我当年也是这样想的，直到我发现了这个真相。真正优质的蜂蜜和精制糖的差别，就像地球和月亮完全不一样。它有8个很厉害的功效，我马上就详细讲给您听。从让您的肝脏工作更有效率，到帮助肠道最大化吸收营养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要教您3个辨别真蜂蜜的方法，不需要复杂的仪器，只用您的眼睛和双手就够了。影片最后还有一个特制配方，把蜂蜜和厨房里的一样东西结合，调成比普通止咳药效果强好几倍的神仙水。不过，首先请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您用过蜂蜜来养生吗？如果还没试过，我保证今天之后，您对蜂蜜的看法会彻底改变。现在我们深入了解每一个功效，看看为什么蜂蜜被称为健康的液体黄金。先说很多人第一个困扰，睡不好。我们这个年纪，睡眠品质常常越来越差，不是睡不着，就是睡很浅，早上起来还是累。中医讲胃不和则卧不安，意思是肠胃不舒服，晚上就睡不好。蜂蜜为什么能帮助睡眠？因为它含有天然的果糖和葡萄糖，能稳定血糖，避免半夜因为血糖过低而醒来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。血清素是快乐荷尔蒙，到了晚上会转换成褪黑激素，也就是帮助我们入睡的关键。我建议睡前1小时喝1小杯温热的蜂蜜水，不用多，1匙蜂蜜半杯温水就够，喝下去身体会慢慢放松，睡得比较沉。再说第2个让人头痛的问题，为什么人一上了年纪，肚子就变得这么娇气，吃什么都胀，有时候还反酸烧心？其实肠胃就像我们身体的粮仓，年轻时这个粮仓的管理员精力充沛，什么都能处理得井井有条，可上了岁数，管理员也累了，工作效率自然下降。现代人生活节奏快，3餐不定时，胃黏膜长期受刺激，就像墙壁被雨水冲刷一样，慢慢变薄变脆弱。根据台湾消化系医学会的统计，60岁以上的长者有超过70%存在不同程度的消化问题，其中幽门螺旋杆菌的感染率也不低。这个菌可不得了，它是引起胃炎、胃溃疡的主要元凶。蜂蜜在这方面就显示了它的神奇之处。研究发现，蜂蜜含有天然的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这些成分对幽门螺旋杆菌有很强的抑制作用，而且比某些抗生素更温和、更持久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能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受伤的胃穿上了一件防弹衣，减少胃酸对胃壁的直接刺激。我有一个老病人王妈妈，多年来一吃东西就胃胀反酸，试了各种药物，效果都不理想。后来我建议她每天早饭前半小时空腹喝1杯40度的温蜂蜜水，3个月后回来，不止胃痛的症状消失了，连幽门螺旋杆菌的指标都转为阴性。除了胃，蜂蜜对肠道的好处更是惊人。它含有一种叫低聚果糖的成分，这是肠道好菌最爱的食物，就像给花园里的好花施肥一样，
让有益菌茁壮成长，把坏菌挤出去。当肠道里好菌占了上风，不止便秘问题能解决，连免疫力都会跟着提升。因为我们70%的免疫细胞都在肠道里。有实验证明，每天吃20公克蜂蜜，持续2个月，肠道里的好菌数量能明显增加。有趣的是，肠道和大脑之间还有一条热线，叫做肠脑轴。肠道舒服了，心情自然就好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肚子一不舒服，脾气就变得暴躁的原因。如果您现在正饱受肠胃困扰，不妨试试这个简单的方法，在评论区分享您的感受，大家一起交流养胃的心得。说到蜂蜜的好处，接下来这一点可能会让您大吃一惊。很多人都觉得蜂蜜甜腻腻的，对心血管肯定不好。这个想法大错特错。我跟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。去年有个65岁的退休老师来找我，说自己最近总感觉胸闷气短，检查发现血压偏高，胆固醇也超标，医生建议用药，但他担心副作用。我仔细了解他的生活习惯后，建议他先试试食疗调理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每天喝2次蜂蜜水，一次是早晨空腹，一次是下午3点。3个月后，他回来复查，血压从160降到了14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了18%，连他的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其实背后的科学原理很简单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钾能够帮助血管壁放松，就像给紧绷的橡皮筋做按摩一样，让血管恢复弹性，血压自然下降。有研究证实，每天摄取30毫升纯蜂蜜，持续8周，能使收缩压平均降低6个毫米汞柱，舒张压降低4个毫米汞柱。更神奇的是蜂蜜对胆固醇的调节作用。您可以把血管想象成一条河道，坏胆固醇就像河里的淤泥，堆积多了就会堵塞水流。好胆固醇就像清淤船，专门清理这些垃圾蜂蜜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和多酚物质，能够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。因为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胶水一样粘在血管壁上，同时这些天然成分还能促进好胆固醇的产生，让血管里的清洁工越来越多，保持血管通畅干净。临床实验显示，连续食用蜂蜜8周的志愿者，好胆固醇平均升高，坏胆固醇降低，这个效果比某些药物还要好。不过有一点要特别提醒，如果您正在服用抗凝血剂，比如华法林或阿司匹林，开始用蜂蜜前，最好先咨询您的医生，因为蜂蜜也有轻微的抗凝血作用，要避免药效叠加。很多老朋友告诉我，开始每天喝蜂蜜水后，手脚冰冷的毛病改善了，这表示末梢循环变好了，整个心血管系统都在受益。如果您也有类似的心血管困扰，不妨从今天开始尝试，记得在评论区告诉我您的变化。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功效，更是让无数糖尿病朋友重新燃起希望。糖尿病朋友听到蜂蜜可能都会摇头，心想，杨医师，这不是害我吗？甜的东西怎么能降血糖？这个想法我完全理解，因为很多人把蜂蜜和白糖混为一谈，这是个天大的误解。我有一个62岁的老病人李伯伯，第2型糖尿病8年了，空腹血糖一直在8.5左右徘徊。他听说蜂蜜能辅助控制血糖，半信半疑，在我指导下开始尝试，结果3个月后，空腹血糖降到了7.2，糖化血色素的数字也明显改善，连他的内分泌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科学原理其实很清楚，白糖进入身体就像坐云霄飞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然后急速下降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伤害很大，但蜂蜜完全不同。韩国蜂疗保健研究会做过一个有趣的对比实验，让糖尿病患者分别服用等量的白糖和蜂蜜监测血糖变化。服用白糖的患者血糖持续居高不下，而服用蜂蜜的患者血糖曲线竟然接近正常人，2小时后基本回到服用前的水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原来蜂蜜中含有一种叫多肽 P 的活性物质，研究发现这种物质的作用机制和胰岛素非常相似，能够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利用葡萄糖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富含多种酶类，特别是葡萄糖氧化酶和过氧化氢酶，它们能促进糖分的有序代谢，避免血糖剧烈波动。
不过我必须提醒大家，糖尿病朋友用蜂蜜有严格的要求。第一，必须是纯天然的成熟蜜，市面上那些勾兑的假蜂蜜绝对不行。第二，控制分量很关键，每天最多不超过30公克，大约2汤匙的量，分2到3次服用。第三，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吃，可以搭配无糖优格或一把坚果，利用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糖分吸收的速度。第四，服用的时间也有讲究，建议在餐前1小时或餐后2小时，避开血糖的高峰期。我建议糖尿病朋友在尝试之前一定要先咨询您的主治医生，并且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找到适合自己的分量。已经有糖友朋友开始尝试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监测数据，我们一起科学的探索控糖之路。说完了血糖，咱们再来看看蜂蜜在另一个方面的神奇表现，延缓衰老，让咱们活得更年轻。身体为什么会老化？就像铁会生锈，苹果会变黄一样，我们体内也有这种锈蚀现象。这个锈蚀的罪魁祸首叫做自由基，它们就像体内的小破坏分子，到处攻击健康的细胞，造成死纹伤、蛋白质变性，最终导致皮肤松弛、器官功能下降。那怎么对付这些小破坏分子呢？答案就是抗氧化物质。蜂蜜简直就是天然的抗氧化宝库，它含有30几种黄酮类化合物、15种酚酸类物质，还有维生素 C 和 E， 这些成分就像体内的清洁工，专门清除那些到处捣乱的自由基。有一个实验让60名中老年志愿者每天服用25公克纯蜂蜜，持续12周后检测各项老化指标，结果令人震撼。皮肤弹性提高了，面部细纹减少了，血液中的抗氧化酶活性也增强了。更神奇的是，认知功能测试中，记忆力和反应速度都有明显改善。我有个75岁的病人刘妈妈，坚持喝蜂蜜水2年多，现在皮肤红润有光泽，精神头比很多60岁的人还好，邻居都说她越活越年轻。当然，抗衰老不是1天2天的事，需要长期坚持才能看到效果。除了抗氧化，蜂蜜还有强大的抗发炎功能。慢性发炎是老化的另一大推手，就像体内有一团小火苗，时间久了会烧坏各个器官。研究显示，每天摄取蜂蜜的老年人，体内的发炎因子明显降低，这表示心血管疾病风险降低，关节炎症状减轻，整个身体的内环境更加和谐。想要延缓衰老的朋友们，从今天开始试试这个天然的不老方，在评论区告诉我您的变化。说到蜂蜜的神奇功效，接下来这个发现更是让医学界刮目相看。进入21世纪以来，医学界对蜂蜜的研究掀起了新高潮。研究发现，蜂蜜中的某些黄酮类化合物具有独特的细胞保护功能，它们能识别异常分裂的细胞，并及时踩刹车，阻止其失控生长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中的过氧化氢虽然浓度很低，但作用极其精准，能够选择性地作用于异常细胞，而对正常细胞几乎没有影响。当然，我必须再次强调，蜂蜜绝不是什么抗癌药物，它只是为我们的细胞提供了一层额外的保护。但这种保护意义重大，就像给房子装了烟雾侦测器，虽然不能灭火，但能及早发现隐患。除了细胞保护，蜂蜜的免疫调节功能更是让人惊叹。研究发现，蜂蜜能显著提升自然杀手细胞的活性，这些细胞就像体内的特种部队，专门负责清除异常细胞和病毒。同时，蜂蜜还能平衡免疫系统，既不会过度反应引起过敏，也不会反应迟钝导致感染。这种平衡对老年人特别重要，因为我们的免疫系统会随着年龄下降，需要温和而持续的支持。临床试验显示，每天服用蜂蜜的老年人感冒次数减少了，即使生病，康复时间也缩短了。这些研究成果让我对蜂蜜刮目相看，它不只是甜味剂，更是天然的守护者。说到免疫力，我想起一个古老的配方，这个配方在我家传了好几代，效果之好，让我至今都感到震撼。蜂蜜配生姜胜过人参汤。生姜在中医里被称为还魂草，性温味辛，有散寒解表的功效，而蜂蜜性甘平，能润燥止咳，两者结合简直是天作之合。现代研究也发现，生姜中的姜辣素和姜烯酮能够刺激血管扩张，
促进血液循环，同时具有强大的抗发炎和镇痛作用。当生姜遇到蜂蜜，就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黄金组合。生姜负责温暖身体，驱散寒邪；蜂蜜负责润燥护膜，修复损伤。我有个病人是退休的播音员，因为长期用声过度导致慢性咽喉炎，各种润喉糖和药物都试过，效果都不理想。我给他推荐了蜂蜜生姜茶，按家传的配方制作，坚持喝了2个月，不止咽喉炎好了，声音还比以前更洪亮。这个配方制作非常简单，取新鲜老姜1块，大约拇指大小，洗干净后连皮一起切片或拍碎，用200毫升滚烫的开水冲泡，盖上杯盖焖10分钟。关键是下一步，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加入2汤匙的纯蜂蜜，搅拌均匀即可。为什么要等温度降下来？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，那样就失去了精华成分。研究证实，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的缓解率很高，比单纯使用止咳药效果还好。配方的精妙在于时机的掌握，感觉喉咙有一点点异样时，马上喝一杯，往往能把症状扼杀在萌芽状态。我建议大家每年秋冬交替的时节都准备这个茶饮，1天2次，早晚各一杯，不止预防感冒，还能暖胃养颜。已经有朋友在使用这个配方了吗？记得在评论区分享您的体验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个古老的智慧。除了呼吸系统，蜂蜜还有2个意想不到的妙用。很多人可能想不到，蜂蜜除了内服外用的美容效果同样惊人。我有个70岁的女性病人，脸上本来有很多老人斑，坚持用蜂蜜做面膜，半年后斑点淡了60%，连化妆品专柜的小姐都羡慕不已。这不是偶然，而是有科学依据的。蜂蜜中的果糖和葡萄糖是天然的保湿因子，能够从空气中吸取水分，为皮肤表层持续补水，同时在皮肤表面形成一层透明的保护膜，锁住水分不流失。研究证实，蜂蜜的保湿效果比很多昂贵的保养品还要持久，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的美白机制，它含有的熊果苷和维生素 C 能够抑制酪氨酸酶的活性。这个酶正是黑色素产生的关键环节。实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面膜8周，皮肤的亮度提升了，色斑面积也缩小了。具体的使用方法也很简单，取纯蜂蜜1汤匙，加入3倍的纯水，稀释均匀，涂抹在脸上，轻轻按摩3分钟，然后净敷15分钟，最后用温水洗净即可。每周2到3次，坚持1个月就能看到明显效果。除了美容，蜂蜜对心理健康的作用也不容忽视。调查发现，经常食用蜂蜜的中老年人，忧郁和焦虑的发生率比一般人低很多。这是因为蜂蜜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，这种快乐分子能调节情绪，让人感到平静和愉悦。特别是对于更年期的女性朋友，荷尔蒙波动常常导致情绪不稳定，每天1杯蜂蜜水能够很好的平复内心的焦躁。我经常建议失眠多梦的老年朋友，睡前喝蜂蜜水不止助眠，还能改善早晨的心情状态。您是否也感受过蜂蜜带来的心情变化？在评论区分享您的体验吧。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如何挑选到真正的好蜂蜜？市场上的蜂蜜五花八门，价格从几十块到几百块都有，怎么不被忽悠，买到真正的好蜂蜜？40几年的经验告诉我，掌握这3个简单的方法就够了。第一招叫倒立观察法，把蜂蜜瓶子完全倒过来，观察里面的气泡上升的速度。真正的纯蜂蜜含水量很低，倒立时气泡会非常缓慢地往上跑，就像很稠的麦芽糖一样。而假蜂蜜或稀释过的蜂蜜气泡流得很快，跟糖水没什么区别。第二招叫震荡泡沫法，取1汤匙蜂蜜放进透明的玻璃杯，加入3倍的温水，用力搅拌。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腻的白色泡沫，这些泡沫能持续很久不消散。这是因为蜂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酶类，而假蜂蜜要骂不起泡，要骂产生的泡沫很粗糙，几分钟就完全消失了。第3招最关键，叫结晶检验法。很多人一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是掺了糖，其实这是天大的误解。
纯蜂蜜在13、14度的环境下很容易发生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物理变化，就像水结成冰一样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轻轻一搓就化开了，口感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而假蜂蜜即使结晶颗粒也很粗糙，坚硬，放在牙齿间咬会有沙沙的声音。除了这3个物理方法，购买时还要注意包装，标示正规的蜂蜜产品成分表，必须标示100%纯蜂蜜。如果写蜂蜜制品或蜂蜜口味，那肯定不是纯蜂蜜。我建议大家优先选择本地蜂农的产品，不仅新鲜度有保证，价格也比较合理，还能支持台湾的养蜂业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直接去蜂场购买，亲眼看到蜂蜜从蜂巢里取出，这样最放心买到好蜂蜜之后，保存方法也很重要。蜂蜜的保存其实很简单，掌握几个要点就能让营养成分最大化保留。首先是温度控制最佳保存，温度是18到25度，就是普通的室温环境，千万不要放冰箱。很多人以为放冰箱更保险，其实这是错误的观念。低温会加速蜂蜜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硬，挖取不方便，口感也不好。更重要的是避光防潮，蜂蜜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避免阳光直射，长期暴晒会破坏其中的维生素和酶类。容器选择也有讲究，最好用玻璃瓶或陶瓷罐，绝对不能用铁制品，因为蜂蜜含有有机酸，会与金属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每次取用蜂蜜时，一定要用干净干燥的汤匙，不能有任何水分，否则很容易引起发酵变质。我建议大家买小包装的蜂蜜，1年内使用完最好。虽然蜂蜜理论上可以保存很久，但新鲜度和营养价值会随着时间递减。最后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使用蜂蜜的最佳时机。早晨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能够清洁肠道，唤醒身体各个器官，为新的一天储备能量。下午3、4点钟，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，来一杯蜂蜜水，能快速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，蜂蜜水是最天然的助眠剂，能让您一觉到天亮。每天的用量控制在20到30毫升，大约2汤匙的量就够了。多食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亲爱的朋友们，经过40几年的行医生涯，我深深体会到健康真的很珍贵。蜂蜜不是什么万能仙药，但它确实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珍贵礼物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总是追求复杂昂贵的解决方案，却往往忽略了身边最简单的智慧。一罐金黄的蜂蜜承载着数千年的养生智慧，也汇集着现代科学的研究成果。从睡眠到消化，从心血管到免疫力，从美容到情绪调节，蜂蜜默默地守护着我们的健康。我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，让更多朋友重新认识这个老朋友，不再只把它当作调味品，而是当作健康路上的忠实伙伴。记住几个关键要点：选择纯天然的成熟蜂蜜，掌握正确的保存和使用方法，坚持适量原则，配合健康的生活方式。健康不是一蹴可几的，需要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一点一滴地累积和守护。最后，我想跟您分享一句话，这句话我希望您能记下来，甚至可以截图分享给您关心的人。养生不是吃多贵的东西，而是吃对每一口平凡的食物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您按个赞，分享给身边需要的朋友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份天然的呵护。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使用心得，或者提出您的疑问，我会尽力为大家解答。您用蜂蜜养生多久了？最喜欢哪一种吃法？留言告诉我，健康的道路从来不孤单。让我们携手前行，用最朴素的方式守